好呀！这次来安东，刚好遇上可以看到朗跨的活动。在芙蓉台的崖顶，可以将安东河回村尽收眼底。这里是眺望河回村视野最好的地方。芙蓉台下方则是蜿蜒曲折的洛东江。安东河回村已经于2010年被列为世界文化遗产。在1999年，英国女皇伊丽莎白2世以及2005年美国小布希总统都曾到此探访。因为三面都被洛东江所包围，因而取名河回。这边完全保留了朝鲜时期的住宅样式，至今也还有居民居住着。芙蓉台山下还有一间花川书院，这边也有提供住宿。来花川书院看看，这边有贩售一些咖啡饮品哦。花川书院则是朝鲜时代学子们学习的场所。芙蓉台下也有贩售着美味的鱼板汤，暖乎乎的。因为河回村的人潮实在太多了，所以我们到芙蓉台这边来观看。来看一下河回村那边的人潮，要记得带保暖的衣物跟粮食哦。旁边还有人在烤肉。2023年的活动时间是从7月开始到10月为止。安东的朗跨游戏已经流传有450年之久咯，为古代两班的民俗游戏。在每年农历的7月16满月升起时，会举行诗会以及传游活动。书生与文人墨客会一起饮酒作诗，据说当时是引用着苏轼的《赤壁赋》开始了游戏。如果在船上发表一首诗，江边的群众就会一起大喊“朗跨呀”。这时则会从芙蓉台上滚下红色的火球，非常的壮观。安东的生活游戏则是船游结合佛诞日的活动。船游神火游戏由船游和神火、落花、鸡蛋火所构成。神火是装满木炭粉的袋子挂满长绳，在空中点火。火花溅落下来以后，形成壮观的美景。安东的仙游神火游背景是以河回村芙蓉台晚休亭来进行。一场落花表演通常需要使用到2500到3000根的落花神火。根据地区不同，使用木炭、棉花、含纸、盐等天然的材料，因此对环境的污染少，噪音也小，烧伤安全的事故风险也小。
由于在湖上方比较低的位置，因此大部分的火灰会落入湖中。韩语的话翻过来有花也有火的谐音，因此称为落花或是落火。有机会一定要来安东这青年体验一下这美丽的拉胯哟。